OK， 告诉大家，我来自海南，所以我的台湾腔根本就不是台湾腔。刚刚有一个人在这里说上海在说台湾话。OK， 我先叫你一句见鬼啦！行，非常行说是两个 MC， 其实自己下面还不是带一帮兄弟。这场比赛根本不是即兴自己在背词。OK， 你非常了不起，你把个左右马子。是是是，我没有女朋友，所以你的马子全部都是给我用。没错没错，你真的了不起，看着一个兄弟长得跟你一个体型。哎，下来下来，你又没下来，我操！我为什么要下来？我好怕。